你知道吗？在城市里居然藏着一片森林，不是树木的森林，而是用木头打造的亲子天地——沐浴森林。一走进来，你会发现这里的每一个设施、每一个游戏都是木头做的，那种润润的触感和一般塑胶玩具完全不同。孩子玩得安心，大人看了也觉得舒服。这里不只是让小孩子放电的地方，更像是一场冒险，有攀爬的挑战、平衡的游戏，还有需要爸妈陪着一起完成的关卡。最特别的是，当孩子专注在玩乐的时候，爸妈其实也能慢下来，享受这里难得的安静时光。离开的时候，小朋友带走的是快乐与成就感，而我们爸妈带走的是一段陪伴的美好记忆。这就是沐浴森林，属于亲子的木头冒险。我很快哎，我这很快。人家还没站起来。对啊，人家还没站起来，你太冲了。对啊。那个也是我国中同学。哦，然刚后还有一个，好来玩。还有一个那边。等一下，贝贝，等一下哦，还没。哎，小心小心小心。还没，你要等妹妹下来才可以哦。我觉得我要上去，要不然她会一直要撞人家。好啊。还没啊，你要等人家。好，可以了。去吧。不会，你什么都不会。去找妈咪，去找妈咪。贝贝嘞？快找妈咪。哎呀哎呀，慢慢的，好，等人家起来。OK， 可以了。小心脚。四处串门子了，对不对？慢慢走，不要跑，慢慢走。小心，贝贝。贝，这是跳棋，你会玩吗？你会玩吗？要走这个。走这个，贝贝。走这里，贝贝。方恒瑞。贝贝，不可以撕，不可以撕掉。哦哦哦哎！你看，我就说吧，踢到对不对？很痛对不对？人家手手呗，还好吧？没关系。不要等人家下来了，你都又。他们这年纪都还听不懂。去走去走，大家去走那个桥。贝贝，我们去那边。贝贝，走这边，我们去走桥桥。哎，这边没有路，不行，走这个桥桥。爸爸上来啊，这里，走，妈妈一起，拜拜，我走了。你会走桥桥吗？你在干嘛？贝贝，妈妈走了。热死我了，贝贝。好热啊！那你等一下。等新的火车。走吊桥。哎，那个火车妈妈帮你拿，你这样没有办法走路哦。走，我们过去那边玩火车。走，那边有别的，好，扶好，手扶好，对不对？这个超陡。那你要下去听完蛋。我上去它会整个是陡的。贝贝，这个桥有点可怕哎。这个不会，这个是大家一起晃。走。
哎呦，我上来好像有点沉，先不上。好快哦！贝，你去哪里呀？哇，这里是哪里呀，贝贝？这还有叠叠乐。贝贝有窗户哎。你看我，你过来。宝石叠叠乐，贝贝这可以叠高高哦。贝贝叠高高。贝贝，你会叠高高吗？叠高高。哇，贝贝你看。然后他走了是怎样？没兴趣？是我们现在兴趣测试的吗？他对组装没兴趣，对那台有兴趣。你要去哪里？哎，不能往这边哦，会下下哦。好。我帮你拿，要不然你会谁下？走，妈妈帮你拿。扶好扶好下去玩。要不要我帮他拿？累死了。贝贝，你看火车在跑了。对，这比家里的火车还要大很多哎。哇，撞到了！贝贝从这里从这里放。拿上去，拿起来。我们从上面开始。拿起来，贝贝。让妈妈拿着。啊，我们从上面开始，1、2、3。从这里，从这里。橘色的。放下去，让自己溜。你要不要放？对，转弯，没错，耶！开始。贝贝要妈妈。好快！好开心啊！你看他。哦。来了，火车来了。我退下。卡住。哦，要不要玩？贝贝要不要玩？对啊，我妈带你去玩，你又不玩。要不要玩，贝贝？另外一台的。啊？另外一台的。在那边啊。要上去吗？要放吗？来，1、2、3，来放。出发！那你火车要拿去哪里啊？贝在玩什么？贝太多东西，你不知道玩什么，对不对？火车拿去放好不好？火车不是放这里。火车放回去那边哦。这边不能放火车。火车放回去那个轨道，好不好？这边是玩积木的地方呢。你要堆积木吗，贝贝？那个不能拿，要拿放这里的。这里有，这里面有积木。三角形。你有没有自己堆一个狗狗？你堆一个狗狗给爸爸看好不好？这个积木难度很高呢，对不对？这边是堆积木的地方哎。啊？你又跑哪去了？哇，真的是完全东西多到不知道怎么玩。贝贝，你要不要玩这个？贝贝，你看玩那个好不好？玩头浅浅的好不好？被你把人家火车干走，这样好像不太对。那个是我们的吗？大家记得自己捡起来啊，贝贝。积木捡起来。
看这边还有一个螺丝，那你需要一个这个工作台吗？走这里，走这里。哇！你看它可以锁螺丝上去，锁这个好吧，锁这好吧。哇！你看锁螺丝。又不能开的，它固定住了。走上去，然后螺帽。这边看吊车，是来还火车的吗？火车哎，家里面有了呢，你要不要玩那个上面那个坐那个森林轨道好不好？森林火车，我们还没有坐森林火车呢。我们要不要去坐森林火车一下？要不要、哦，这我说我们在卖啊，感觉很猛啊，它不会断不了，感觉贝贝很需要这种不会断的火车。哇，谁在哭哭了？谁在哭哭了？是不是火车没有放回去？你要不要锁一个？贝贝要不要锁一个？锁。你看贝贝，算是这边所有的东西它都是木头的，原木的。没有什么。贝贝这边好工具，我现在才看到。对啊，工具哎，工具是放这里的、哦。对你对这个没兴趣，对不对？这次好像好，你看贝贝，你看这可以转这样子转圈圈。哎呦，哎呦，要不要去玩那个森林火车？森林火车，我带你去玩。不要。好，贝贝这边有那个哎，这是片机吗？有片机耶，贝贝。你要片机吗？他刚这台可以坐大火车哎。我觉得很厉害。片机这样。片机这边有个片机，对不对？片机，把它打开吧。片机，对啊，片机掉了。你看，把它粘上去，贝贝，你看，这可以吸上去，这真的太棒了。嗯。刚打开回刚我国中同学说他是先看到你，看到我。才来找我。哇，贝贝你排了好多，这个叫什么？螺丝啊、螺丝。哦，还有圈圈的耶。我想帮贝贝做个大火车。我想贝贝想帮你做个大火车。哎，轻轻的，贝贝太大力了呢。贝贝，你不要把公鸡往坏了。看看这是这么不顺吗？笑死！它上面是齿轮啊，上面是齿轮驱动。贝贝这是什么？贝贝这是什么？贝贝这是什么？你要钓鱼吗？贝贝，我们钓这个姑姑。哎呀，第一次啊。对不起，贝贝。不会。贝贝，妈妈钓一个，钓一个给你。对啊，你火车嘞，贝？你会钓鱼吗？哎，贝贝停。你看妈咪钓鱼。贝贝，妈妈钓了一只小丑鱼。哎，不理我是什么意思？他傻都看一看。贝贝，看对，你看跳舞，都是我在玩。跳舞。你会玩吗？要不要玩一个？转圈圈转，手这样转，这样转，贝贝用手这样，你看妈妈的手。来一个。哎，不能用丢的，要用转的。跳舞转，用这样放着转。哇，好厉害啊！不行丢，哎，不可以丢呢，不可以乱丢呢。怎么可以这样子哎？它会坏掉哎，不行乱丢。会坏掉。好了，你不要玩了。
这边有马，要不要骑马？对，要骑马吗？这里，火车在那边，在那边，火车在这里。爸爸，我自己去做这个。要放吗？要马抱吗？放上去吗？放上去，1、2、3。我做这个，我自己做。放着。对，你很无聊哎，你怎么还在这边？真的是每个小孩有每个小孩喜欢的东西。我问他这个车有没有在卖？这个不行，这个老。哇，意思。放贝贝。你用那边，放那边。对，妈这边，不要用丢的，用滚的，用滚的哦。哇！贝贝过来，不可以爬上去，你很夸张哎，不行这样子。等一下，等它变亮亮，等它灯变亮亮，稍等一下，稍等。还没有亮灯，亮灯再丢，亮灯再滚。这边不是滚这里，那个是五喜沟，滚这里，滚过去。我这边还有球。滚过去。我那个球卡住了啦。卡住要叫工作人员。哦，你看老师又广播了，说方恒瑞，穿鞋子。跟哥哥拜拜。老师光很跟哥哥拜拜。哥哥拜拜。好热。感觉不错。拜拜。好热。感觉不错。感觉不错，可是可能还要再大一点。又要大一点吗？不然他只玩那个小不拉几的东西。等下这边都很大的吗？也没有。谁的水壶？贝贝，你的水壶有你要喝水吗，贝贝？贝贝，你要不要喝水？好了。喝水，你的水嘞？拜拜。同学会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有机会再约。我们下面要去澳洲。真的哦，你们是移民的吗？移民的。哦，真的哦，下次回来。半年回来。半年回来一次。啊，之后再办个同学会之类的。OK， 拜拜。拜拜。小朋友拜拜啊！大家拜拜。真的，大家拜拜啊！你的声音好可怕哦！大家拜拜。全部都录进去了。啊，你要喝吗？不要。那你为什么要拿？他们小孩都几岁了小孩2岁多。2岁多也都比这个3岁听话。2岁多是比3岁听话，没错。3岁现在很皮。火车，好可怕。火车。好了，快起来了，我们要去吃东西了。你要不要吃东西了？啊？你要吃东西吗？那这个盖子给妈妈，我们赶快去买。这么早要吃东西了吗？他不是下课都5点就饿了吗？吃东西吗？给你。好，走，我们去吃东西。我们去吃好吃的，盖子还我，盖子盖起来，我们要去吃好吃的了。